小五台星也在开始烟火释放完毕以后，我们的场次来到8:15，免费不带接送，感谢我们的产业协会所赞助提供。那么呢，我们再一次跟你们说好，当烟火欣赏完毕以后呢，8:15来到我们的小舞台，最后的服务最后的招待赠送喽，叫我们把握机会，都可以往前来移动，往前来走。开始有烟了。没有了。